很多时候我们忙碌着，却不曾抬头看看这个世界。我们追求美好的一切，是不是该停下歇一歇？从不同的角度看一看，也许最熟悉的反而是最陌生的。我很庆幸 DJI 把换个维度看世界的成本做得如此之低，所以我喜欢这样，让眼睛飞起来吧。멈춘 시간 속 잠든 너를 찾아